是印尼小松，哎，早上好啊！小松昨天晚上睡的是最好的一次了，啊，小松在哪儿呢？在山里边啊，你看，这边就是大山，没那么大啊。然后这边还有小溪，可以在这里洗个澡啊。小松这个在路上也没有地方，在这里纯天然洗个澡啊！哎呀，这边真是很美啊！你看，大家看，哇，很漂亮啊！但是今天小松去的地方呢，不是这个小山，也不是这个小溪，是什么呢？是什么呢 ？OK， 小松带大家一起看一看啊，是什么？大海边啊，碰到两个这个渔民，哎，刚才我问他们，他们说是找龙虾的，哇，jadi sering tiap hari datang，哦，每天都来，呀，biasa sehari bisa dapat berapa kilo ya？ Tidak pasti. Oh, tidak pasti. Iya, oke， 哇，hebat ya， Bapak tinggal di sini ya？ Iya。哇，他们是找这个龙虾的啊，在这里边这水非常的清啊，所以龙虾适合在这边生长啊，所以他们每天过来抓这个龙虾。他说把这个笼子就放在里边海里边啊。Kemarin taruh ya, hari ini ambil ya， 昨天晚上放在这边。哇，呀，makasih啊，makasih， 谢谢。Yo, ya, sehat selalu.
有吗？有，哇。